美国国务卿。United States Secretary of State. Yes. 直译为美国国务秘书，是美国国务院的首长，同时为美国内阁成员，主管美国外交事务，代表美国总统执行对外政策，相当于美国的外交部长。其地位要比其他内阁部长高，是所有内阁成员中的首席，就等于是美国总统他有一个团队，身边的一个团队，处理很多事务。然后这个美国国务卿就是等于是外交部长，他就负责对外的事务，有负责对内的，有负责对外的，有负责经济的，有负责什么这么这么的。每个人就是不同的职能。你是负责是那个，做什么手工啊、艺术品啊什么的，是吗？OK，peace。Peace.